最近啊，国内外的利空消息不断冲击台股，持续的低量走跌。但是巴克莱资本台湾区研究部主管陈卫兵他却认为，尽管台股在五月之前还是有下跌的风险，但是来自外资跟散户的卖压呢，渴望在第一季的法说会结束之后就宣泄完毕。他建议五月份就可以进场布局了。好，陈卫兵的观点是认为哦，台股的成交量持续的低迷是好几项利空消息加起来的结果，这里面呢就包含了正所税打击到散户跟企业，还有油电双涨冲击到所有投资人的荷包，另外欧债危机再起跟苹果供应链族群获利了结，都会冲击到一些国际机构投资人。好，再加上因应所得税缴税需求所导致的一些卖股潮，才会让台股最近跌得那么深。不过他认为呢，这样的卖压呢，渴望在五月，也就是企业举行第一季法说会期间获得一些宣泄。随着之后，半导体还有 PC 产业的基本面已经在第一季落底了。另外，苹果供应链族群底部呢，也将会落在第一季。绝大多数的大型科技全指股第二季的每股获利哦，都渴望比第一季大幅成长30%以上。第三季呢，还是可以比第二季成长25%。所以巴克莱分析师的观点是认为呢，五月份这些基本面转强的个股，股价拉回就是一个好的买点。就像坐云霄飞车一样，台股表现一路向下俯冲。23号台股量能不足，继续收黑，下跌26点，收在7481点，失守半年线。目前台股年线、季线、月线与5日线等短中期的均线通通跌破，成交量只有726亿。是要买来摊平哦，越摊越平啊！这今日起来讲嘛，还佫三个嘛无够本，迄站路太侪。台股技术面告急，人气冷飕飕，加上国内外利空消息夹击，国内有正所税魔咒，油电双涨，而国外则因法国总统沙科吉连任之路告急，欧盟纾困案恐埋下变数，投资人担心台股后市恐怕凶多吉少，自求多福。你看我们有多少钱去跌呢？但外资却乐观看待台股后市，巴克莱证券分析师陈卫兵认为，近期台股超跌主要是信心面不足，强调只要外资法人与散户卖压在第一季法说会期间宣泄完毕，五月台股还是有拉回的机会，仍是进场布局的好时机。东台新闻综合报道。